咱们现在所处的地方呢是卧龙神树坪基地，这是咱们地震后呢由咱们香港政府援建的这么一个新基地。目前的话，占地面积是150公顷。现在的话我们是55只熊猫在这个地方。当时受地震以后呢，我们所有的熊猫的圈舍呀，还有实验室等等，都受到了地震的损害。所以，我们这个新基地的修建，对我们大熊猫的保护的话，起到非常重要的作用。